又是一台帕美天窗异响的通病哦。首先我们要判断到底是这个胶条脏污造成的摩擦异响，还是框架里面的结构螺丝松动造成的异响。只要判断好了，就非常容易处理。如果是这种胶条脏污造成的哦，直接用湿毛巾给它擦一遍过去，然后胶条保护剂给它上一遍，就可以轻松搞定了哦。如果是框架的问题哦，你看我们只要摇这里会产生这种嘎吱嘎吱的声音哦，那么就是框架的问题，把前面柄稍微落下来。里面框架1700-8个螺丝紧一遍过去，这个问题也就能够彻底解决哈。